美国太空总署 NASA 署长尼尔森6月17日发表声明，对中国成功发射神舟12号飞船将航天员送入中国空间站天和号核心舱表示祝贺。尼尔森在一份简短声明中表示，祝贺中国成功将成员送入他们的空间站，我期待着他们的科学发现。美国国会2011年时通过法案，禁止 NASA 与中国展开合作。不过，根据中国官方媒体报道，今年早些时候 ，NASA 曾经和中国国家航天局就交换火星探测器轨道星力数据举行过多次会谈和交流，以确保火星探测器的飞行安全。